行了，终于完事儿了。回去啊，把这个刚刚几个领导的讲话整理一下啊，然后做个文件给各部门发一下。好，行。哎，你们几个就别回家吃了啊，去集团吃。好。行了，走吧。那我们走了。万总啊，哟呵，哎呦兄弟，我说你怎么还跑来了？多大个事儿啊？几个年轻的盯着就行了。不是专程为这事儿来的。哎，你忙完了，领导都送走了。送走了，一个也留不下。我说这个大老远跑来站脚助威来了，吃个便饭吧，都不干，说是得廉洁。这就是廉政建设的效果。行了，这快晌午了，你没什么事吧？上我那坐会儿，请不动你啊？你下午要有空，咱哥俩唠唠。太好了，给你沏点好茶。来，走，坐我车，坐我车。我才不坐你那。哎呀，走吧，你拉倒吧啊！我上你那车，让老百姓看见以为我出什么事儿了。你跟着我车走。好，走。哎，行，真气派啊！来，兄弟，好久没来了吧？哎呀，随便坐啊。我说老哥，你这变化可不小啊！我打个电话。哎呀，哎，李部长，你把那个给专家和合作方留的东西就给职工们做加餐吧。哎，还有船家已经带着合作方去镇上吃了，也不用管他了，啊。等到中午的时候啊，你给我送2份饭到办公室来。好，就这样。怎么样，伙计？还是红茶？红茶，几十年的老习惯了。给你留着呢。哎，朋友送的啊，顶级的，我一直想拿给你。岁数大了总忘事儿。哎呀，你说这当哥的就是。哎，还记得86年建石材厂盖那个小2楼，那跟这没法比呀。哎呀，这不也是为了发展吗？这不是企业做大了，现在这有时候来外宾啊谈合作的也多，你得有个样子。盖这个楼的时候啊，我也犹豫了好久。当然啊，一是为了发展，二做点小门面。但是你放心，不管这个楼盖多高啊，你老哥我这人是不会变的，要不咱也走不了这么些年，这没错吧？那肯定是没错啊，你肯定是不能变。可是这人的权利和责任变了，别人看你的眼光也就变了。那我就管不了了。我一天到晚忙这么多事儿，我还管他们怎么说？我既不贪赃枉法，也不行贿受贿，心安理得。哎呀，站你这儿看万家庄，真是又小又矮啊！你小子什么意思？话里有话了。你放心吧，我都替你考虑好了。你退休啊，你就上我这儿来，给我管保安部。我你的办公室就安在我的旁边。哎，咱哥俩既能天天见面，你能随时看风景，这可以吧？拉倒吧你！哎呀，我还在意你这个。我跟你讲，我要是图这些，一心想往上爬，别的不敢说，我当个县公安局局长没问题吧？啊，那肯定的呀，我还不了解你吗？哎，俗话说“路遥知马力，日久见人心”。你说，咱哥俩这差不多都快一辈子了，啊，比亲兄弟还亲。哥哥最佩服的就是你的人品。既然你认我这个兄弟，那我就直话直说了。说。你原本今天呢，算是集团的喜庆日子，我不想败你的兴。可是我刚才去了趟有德家，看了一下庆来。是，哎，不是，这事儿不都说好了吗？怎么又僵住了呢？我哪知道啊？你还来问我？当初那个谁庆来住院的时候，你跟我说过是吧？我也认了，钱我也准备好了。那他不要，
这是他的事儿，又怎么不愿意了？非要看着你拿着铐子把我铐走，他就高兴？这是什么话呢？我们警察能说铐人就铐人吗？庆来已经好差不多了，没事儿了，那不就得了吗？那事儿还没给人家解决呢，补偿款还欠人一大截子呢。我天哪！老李，你可真行！不是你到底是要跟我说哪件事闲的，是不是？啊，咱这治安太好了，啊，你没事干了，现在经济纠纷你都感兴趣了，你多大官啊你？你看你，老万，你这个人呐，你就是个顺毛驴儿，你稍不合你心意，你就撂蹶子踢人。你说你都对我这样了啊，你对庆来他们，那不用问我都能想出来，你对人家得有多横。哎，老李，你这个就叫啊，和稀泥没原则。我怎么没原则？行，你这辈子最大的缺点就是这个，太随和。我是横，可我为什么横？我占理呀，我从来没有得理不让人，更没有蛮横无理欺负过人。我也不是今天才这样的。哎，早年间，我带着10几个人进山采石头，要致富。当时的书记不同意啊，最后证明谁对了？啊，后来我又坚持啊，把一个民营的小作坊，能够打造成一个石料精加工的工厂。县上怕我还不上贷款，也不同意。最后又证明谁对了？我带领着万家庄从一无所有发展到今天，我是怎么走过来的？我就是用我的原则来看着我自己。我一不多事作战，二不欺男霸女，我行得正，走得端。如果都像你那样啊，同情这个，同情那个，是吧？谁见了你啊，抹把鼻涕掉两滴眼泪，你心就软了，觉得谁都可怜，可怜的这么的自己掏腰包给人家钱，那我还能管好一个集团？你也不想想，你这辈子怎么就进步不了？啊，就你这样，哪个领导敢给你委以重任？就怕你手里有了权力，不讲原则，胡用乱用。咱们就说庆来他们家这事儿吧，要是你甭说6万了，16万你都能出吧？他可怜呢，他可怜，我就得乱失同情心，拿集体的利益做人情吗？我要是不讲原则，万家庄1000多户，4、5千人，能发展成今天这个样子？怕是早就成了扶贫对象了吧？还想有一个在县里甚至市里的明星企业，哼，做梦！你说的对啊，我不如你有本事，所以我也进步不了。当年你们进山采石头，连条石子路都没有，我骑着一辆破摩托，没事就来回来去的跑啊，过问呢。其实这事儿也不该我管。你们办加工厂缺贷款，我是城里一趟，县上一趟，啊，拉着你找我的战友，邱爷爷告奶奶，想办法解决问题。哎，这事儿跟我有啥关系啊？啊？我也是没原则呀。庆来家跟村里补偿款，你说这事儿该我管吗？啊？怎么就轮上我管了？你算老几呀？你管这事儿？你一个小警察，跟你一个大董事长，我在这多嘴多舌的，我这就是没规矩啊，没原则呀。行了，走了。别，老李兄弟，不是，
对不起啊，我跟你说，我真的最近上火的事太多，脑子也乱。再说了，咱俩这不也是话赶话说到这儿来了吗？啊，说到说不到的，你别往心里去，咱俩还是好兄弟。我不冲别的，啊，我就冲你。我答应，这事儿你容我再考虑考虑，这行吧？吃了饭再走啊！喂，幸运，姐，你回去没事吧？我姐夫伤好点没？你姐夫挺好的，都能下地了。哎，你跟关律师研究的咋样了？我们现在正好有点想法，想跟你们商量一下呢。那你等会儿，正好爸妈都在呢，我开免提，大家一块儿商量商量。爸妈，哎，关律师他们来电话了，咱都听听。哦，好了，你说吧。哎喂，您好，我是关涛。是这样，我们研究了一下这个案子，觉得呢，现在到法院起诉啊，还是有些划不来。一旦起诉的话啊，司法程序呢会很复杂，而且耗时较长。本身呢，这个案子涉案的金额就不大，而且双方呢都各自有各自的理由，咱们也没法保证说6万块钱的主张，法院呢会全额的支持咱们。那咋办呀？目前是觉得以发律师函的形式去跟对方协商比较合适，因为这样的话，至少可以跟对方不会在法庭上形成剑拔弩张、彼此对抗的局势，而且成本也是最低的。什么叫律师函？律师函呢，就是以律师事务所的名义给对方写一封信，催促对方啊尽快的履行支付赔偿款的法律义务。不，你们写封信就管用啊？我们呢会把这个道理啊，在这封信里面说得很清楚，这样呢也具有一定的威慑作用，就看看对方能不能权衡利弊的理性的思考，这样也有助于我们把这件事情呢和平的解决。咱们先看看对方什么样的反应，然后再决定后续我们做出什么样的行动。爸妈，我觉得可以，你们看呢？是不是就说咱就不用跟村里说了，也不用再找万书记了？对呀，就交给关律师他们。我寻思着这样好，哎，要再去找他们多别扭啊。是啊，我这老脸都给丢尽了，我这都。那咱就把这事儿交给关律师他们了。那关律师就麻烦你了。没事儿，就这样，再见。再见。幸福啊，上次你回来说请律师的事儿，我正担心这事儿。你说真的要跟村上打上官司了，以后怎么见万书记呢？要是不打官司吧，咱这钱又要不回来，我正愁这事儿呢。哎呦，你在愁呢？你愁的在晚上老了炕上烙饼，弄得我都没睡好觉。这样就挺好，幸福妹子做事就是有数，到底上过学的人还是不一样。赶紧吃饭啊！我从侧面了解了一下，的确有这么一回事儿。另外，那个庆来和他们签的协议呢，我也看了，确实是有那么一条，但是写的呢比较含糊，当时可能他们老王家就给忽略了。但这事儿真要是较起真儿来的话，他们还真得承担6万块钱的赔偿。这个菜贩子和城里头超市签的协议我没见着，那个赔偿的数额是菜贩子自己提出来的，有没有水分，谁也不知道。钱多少倒是小事儿，这事儿确实是有点麻烦。哎，咱俩，你看看能不能从村里边想想办法？村里出没道理呀，是不是啊？你说协议也签了，赔偿款也给了，原则上来说，这事儿就算已经了了，是不是？这会儿突然又冒出来说，村里再拿这笔钱，再说现在这个财务上，这账目都是公开的，不好解释吧？
我觉得还是从集团这边想想办法吧。集团这边也是一样，这是咱们跟人家外面合作的项目啊，还没开始干呢，就莫名其妙的弄出一笔账来，这好说不好听吧，膈应人呢。要不这样，这2天忙，回头找个日子，你把有德约上，到家里来一块喝个酒，再请上2个老人，啊，说服他先把这笔钱认下，然后以后再找机会给他补上，也让他明白，啊，这个事儿啊，别人都盯着呢，确实是不好办。行吧，只能这样了。这些红色的都是咱们的污水管，确实有点多。途中呢，这个地质状况有一些也比较难处理，所以可能还要再追加些资金。老刘啊，你说你长得慈眉善目的，怎么也干这种挤牙膏的事儿啊？你能不能利索一点啊？你就告诉我，就这一件事儿，一共还需要投多少钱？这个我正在让他们算出一个具体的数字。还有就是，咱们订购的排污设备的品牌和型号也有一些差异。下次协调会的时候呢，我一起拿出来作为议题，请大家讨论。好，万总，你提出来那个大门朝向的问题啊，我有个建议，待会儿咱们一起到现场去看一下。万书记，万书记，什么事啊？这么急啊？接了个律师函，我怕是有急事儿，就赶着给您送来了。好，你去吧。哎。怎么了爸？哎，没事没事，胸口有点堵疼。啊？不是，我带你上医院看看去吧。不用了，回家躺会儿就好了。行，那你喝口水，一会儿我开车送你回去。不用了，他跟我回去就行了。你还是在这儿，啊，跟陈总和刘工一块儿，赶紧把工地的事情弄清楚。时间紧，咱们耽误不起工期。不知好歹，变本加厉。6个字啊，棚拆掉，地推平，给你们1个小时的时间，该干什么干什么吧。哎，这么多人修，可说拆掉挺好啊。把那板凳给我搬来。都准备好了就开始给我拆啊！哎，好，好，来，听我号令，预备，推！怎么回事？全给人家推了的大。给推了，你得推，都给他推。这招呼不打就给推了。这个太不像话了。啥？说。啥事儿啊？有人推你们家地呢。什么啊？我刚回来还没事啊。大铲车把你们家大棚掀了。大铲车。青梅。
青来，怎么了，妈？有人刨咱家地了！刨咱家地啊！哎，停住！哎呀！停住！哎，别开了！停！哎，停下！停下！你们停下！问船家，赔偿的事还没谈好，你们要施工为什么不提前通知我们一声？这大棚和菜损坏了算谁的？协议签了多长时间了啊？你们一直不挪地方，你现在跟我说损失啊？那你得容我们把菜收了，把棚拆了呀，船家。没给你们时间吗？啊，通知你们腾地儿多长时间了？你们有动静吗？你们现在是故意阻碍施工的进度，集团没找你们要损失呢。好好说话，你们不听，给脸不要脸。你啊，还找个律师告我。咱们这可不行，没给我们时间。哎，听他的还是听我的呀？啊，推！别，不能推！不能推！别推！不能推！别推呀！别推！进来！谁敢推？谁敢推？别推！啊！都不许推！过来你！过来你不要命了你！不要命了！你不要命！推！全给我推了！推！我看谁敢！谁敢！幸福回来！幸福！幸福！回来！幸福！哎呀！有他！爸，哥，爸怎么样了？哎，哟，家属都在呢。哎呦，大夫咋样了？不严重，跟我估计的差不多，就是急火攻心，掉几瓶水，休息休息就没事了。还有啊，这几天啊，别再让他着急了。哦，谢谢。谢谢。好，没事。我的菜啊！哎呀，说没就没了，他们也太不讲理了，连个招呼都不打，说退就退了。他们就是故意的，我跟你们说。他们得赔，他们得赔，别着急，得让他们赔。别着急，你先休息，先让他们赔。别急，先休息啊！让他们赔。啊，你睡会儿，休息会儿啊。哎，星宇，你们家这边的风景真好，我以前都没来过。我上次离开家的时候还发誓再也不回来了。啊？为什么？这不是你的家吗？你不懂，农村孩子，尤其是出去上过学的，谁不想留在城市里啊？这个我能理解，但是也不至于说发誓再也不回来了呀。可能是因为有一些过去的陋习，还有一些落后的观念吧，很难忍受。哎，师兄，你知道吗？我上大学的时候就发现一件事情，农村孩子跟城市孩子的心态真的特别不一样。就城里的孩子，他们不管是考得不好了，还是手里没钱了，也挺从容的。可我就不一样，好像每天都过得很紧张，很有压力。总觉得好像不能浪费任何一点时间，浪费任何一个机会。你这么努力，会慢慢好起来的。其实你也可以从容一点啊。希望吧。你们就为这事儿回来的？对啊，哎，我姐婆家他们那村书记实在是太欺负人了，所以委托关律师过来帮他们调解一下。啊，那妈给你们做点饭去，
关律师，喝点水，你先坐啊。那个阿姨不用忙了，我们坐一会儿就走了。那哪行啊？都到家里来了，吃了再走。对，吃一口吧。我妈手艺可好了。新月，快来，你告诉妈做点什么好，快来。妈，我也不知道关师兄想吃点啥呀。你坐，师兄。那给你们添麻烦了啊。我能帮你啥呀，妈？你这丫头，咋了？关律师是城里人，他不懂村里的事儿，你也不懂啊。你说你姐家跟村里打官司，你找个外人过来干嘛呀？别那么严肃，别那么紧张嘛。不是，我姐要有办法，她也不会找我们来呀。那不实在是被欺负的没招了吗？这个倔妮子，真是不让人省心。都什么时候都这脾气，这不把这事儿越搞越大吗？不会的，妈，别担心。不行，我得给他打电话去。哎，不用了，妈，我姐一会儿就过来了，我们说好在这儿碰头的。妈，我回来了。我回来了啊，姐，你回来了。哎呀，你说说你大着肚子来回跑什么呀？没事吧？啊，我还行。你做饭了吗？喝口水。走，我现在做。啊，行，我帮你慢点啊。哎，我来吧，姐，你歇着去。我们其实都说好了，等这茬菜长成了，收了之后再拆大棚。结果他们也没通知我们，就到菜地来了。我们赶到的时候，他们正用铲车推大棚呢，我们拼命阻拦，最后我公公都气吐血了，这事儿才算停下来。那这么一说，这件事情的情况也有些的变化。你们的协议上说，在他们施工之前，必须要给你们留时间拆除大棚，但现在确实他们也没有提前通知你们，是吧？每回见面都是吵吵嚷嚷的，说啥了我也记不住呀，这也算什么说法吗？算不算的，法庭上再说吧。但是现在，你要和我把情况细节再说一下，这样的话呢，才能未来在我们上法庭的时候，可以争取到更大的利益。幸福啊，你好好的日子干嘛非得跟村里打官司啊？啊，妈，我们没打官司，我们是请关律师过来调解的。对，阿姨，您放心吧，现在呢是法治社会，大家都依法办事，不会有什么问题的。我们现在主要是要解决问题。关律师，一看你就是明白人，你要这么说，那我就信了。那幸福婆家的事儿就全拜托你了。放心吧，妈，我师兄可靠谱了。这个事儿该招标还是得招标啊，别老惦记着七大姑八大。书记来了。这个最近大家都很忙啊，这个我也看了一下，业绩还都不错，叫各位中层过来，我想开个短会。来，万总经理，你站起来。干嘛呀？我让你站起来说话。现在开着会呢，我好歹是集团的总经理。你为什么把人家王有德家的地给推了啊？土地都是国有资产，怎么是他家的了？那还不是因为集团要建那个污水处理厂征来的地，那征地协议都签了呀。那人地面上这些东西呢？啊，那些蔬菜大棚，这是人家的私产呢。你事先通知人家了吗？你也不事先通知人家啊，说施工就进去施工了。再说了，按照这个工程的进度，我们是先建保健品厂，后建污水处理厂，你着什么急呢？我那还不是想顺便给你出个气吗？行了吧？在这要我董事长、万总经理。行，董事长、万董事长，那天去工地视察，你是不是被他俩气得血压高了啊？在家里躺了2天，他们有什么事儿都不敢找你，多耽误事儿啊！说到底还不是因为王有德那块地吗？那天要不是蔡良拦着我，我一把全给他铲喽，那就什么事都没了，该干嘛就干嘛。省得这种刁民总想找集团的麻烦。别一口一个刁民的，他们都是万家庄的村民，你是土匪啊！农民种点地挣点钱不容易，碰到了这种事情，他们想跟集体多要点可以理解，是吧？觉悟第一要慢慢教育。你这着急忙慌就把地给推了，东西也给人家毁了，你赔不赔给人家？我赔他个屁！我给他脸了，不听话就得认罚。谁要是不服气，让他找我来。
我是集团的总经理，这些事情本来就应该我负责的。哎，你老是插手，要不然我早就把这事全搞定了，哪有这些麻烦？你给我闭嘴！叫大家过来，就是要说这件事情，啊，在这次征地的过程当中，万总经理做的不对，我代表集团对他提出批评，这完全是他个人的行为，所以给王有德家所造成的一切损失，由万总经理个人承担。蔡良，你去找下有德，让他统计个数，报上来。哎，你讲不讲道理啊？我为集团做事儿，凭什么我个人承担啊？正是因为为集团做事儿，才不能让你以个人的意志为所欲为。那你也别什么事都你自己说了算，这不都坐着了吗？来来来，大家都举个手表表态，来。没必要，这件事情就这么定了。你要是不服，你可以考虑不干这个总经理。散会吧。哎，这到底怎么说呀？不知道啊。你什么意思呀？啊，你这在家歇了2天，你是养精蓄锐了还是怎么的？刚上班就拿我开刀，你这隔三差五的拿我立个威，有意思吗？你别不知好歹啊！你看见大伙看你的眼神了吗？我这么做是在帮你。万家集团我还能管一辈子，可照你这么干，万家集团早晚毁到你手里。今天我一到公司才知道，你把人家的地给推了，王有德都气吐血了。你说你这么干事，谁能服你啊？就算表面上服了，心里也不会服啊。哎，服不服，听话就行。那是真听话吗？啊，表面上什么都答应你，背后里跟你捣蛋。当多大的官儿，得有多大的心胸。错了就得认，错不怕，改就行啊。这个事我站着理呢，好不好？啊，我还不是为了集团的利益着想吗？我也是为了工作。站着理得讲工作方法，你不能动不动就跟村民动硬了，谁不服你就收拾谁，这还了得啊？你拿自己当土皇上了？行了，你别跟我说那些有的没的，我知道了。但是，我把丑话给你搁前头啊，你要回头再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说我损害我的威信，你别怪我搂不住火，我回头顶着你高血压下不来台，你别说我不孝顺。你敢？哟，我敢不敢反了你了还？我还都是。万总和幸福来了。哎，书记您在哪？幸福妹妹，这谁啊？这是关律师。你好，我叫关涛，我是易道律师事务所的律师。我们接受王庆来家的委托，全权代理他们家和村里的土地承包经营合同相关纠纷，以及和你个人的纠纷。今天我们来呢，主要是想跟你交流一下意见，看看这2件事情我们怎么处理。我们万家庄的事情自己能够解决，不麻烦你了，请回吧。恐怕这个您说了不算。我们跟王家已经达成了共识，我现在就是代表王家跟您商讨的。行个贺幸福，老王家有了你，算是长了行市了。就是你的主意吧？我公婆都同意。听见了吗？刚才我说什么来着？啊？你还让我跟他们好好说，人家把咱们给告了啊！谢谢你啊，何幸福，你就得让他知道什么叫世态炎凉、世风日下，告得特别好。你们打算怎么办？这是我们的合理要求，村里要是不答应，就不能撕毁我们的合同，收回我们的地。现在大棚和菜都毁了一半，这些事儿都得解决吧？是啊，是要解决啊。我为什么推你家地啊？我不就得解决吧？什么叫撕毁合同啊？谁签了协议出尔反尔？谁呀？谁出尔反尔啊？就算是补偿，我们也都还亏着呢。村里要盖厂房，要征地，我们都尽量配合。那现在大棚和菜地又被毁了大半，这损失可就更大了。书记，这让我们以后的日子怎么过？你可太有意思了！你以后怎么过？你问我们啊？你爱怎么过怎么过？怎么着？那什么事儿都找集团，集团是欠你们的呀？地就是你们推的，你还来气儿你？我告诉你，你看你就来气。你现在怀着孕呢是不是？你可不能生气啊！那你要真动了胎气，你到时候也赖集团，集团可担不起责任啊！行了，好了，别吵了，别吵了啊！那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们就只能通过司法解决了。再这么吵下去呢，
也说不清楚。万家集团应该有自己的法务吧？如果方便的话，麻烦能不能请你们的律师过来，我跟他谈。这件事情从头至尾我都清楚，律师来了我还得跟他再解释一遍。再说了，他来了也得听我的，这儿就是我说了算。那好吧，那就按照前2天我发的律师函那样说的，再加上万家集团因为施工对王家蔬菜大棚以及对农作物造成的损害，如果你们愿意赔偿的话，我们可以私下解决。这样的话，也不用升级矛盾。我一直认为，我们万家庄的事情好说好商量，都能解决。老王家非要打官司，还把你一个搅和了进来。好啊，那就打！我万善堂就是这个脾气，好说好商量，什么都好办，跟我来硬的，我等着。传家送客。好嘞，先生，我觉得在法律面前，我们还是要慎重一点。行了，慎重什么呀？你说你一个当律师的，不好好做功课，你都不知道老万什么脾气，你上来就跟他商量，商量什么呀？送客了，走吧。哎，你们爱上哪个上哪个，先让法院递传票。怎么样？没谈拢。先回家再说吧。真的是想不到啊，这么大一个万家集团的董事长竟然不太懂法。我跟他说，我跟他们的法务对接一下，他也不配合。真的是不理解，他们是怎么做到那么大规模的？那这么说，律师做中间人，也没谈拢。他就不跟你好好谈，人家说了打官司随便，就直接给我们推出来了。哎呦，这咋办呢？这那还能咋办呀？跟他们讲理，他们不讲，咱们就跟他讲法呗。反正关律师说了，在法律上面咱们完全占理儿。现在看来，要想不被欺负，咱就只能跟他们打官司了。没别的路走了？哪还有路呀？都走了，行不通啊！地也推了，钱也不补，李公安也跟他们说去了，也没用。您和庆来都还进医院了，大家都是人，凭啥呀？少说2句啊！我咋不能说？你不说，我不说，就等着被欺负呀？关律师，你说呢？我们是律师，不能挑诉。但是我觉得吧，你们把打官司这个事儿啊，看得太严重了。咱们的国家现在呢，提倡依法治国，未来呢，人们的法律意识会不断的增强，以后靠法律来解决问题，会是个很普遍的现象。这个官司如果要打呢，那咱们在诉讼的过程当中啊，就要注意方式和方法，合理的提出诉求。那如果不打这个官司的话，我们也可以继续去跟他们协调。只不过，根据今天的情况来看呢，恐怕会有难度。但不管做什么样的决定啊，这都需要你们全家统一一下思想和意见。要不，你们再商量一下，明天我们再过来。真的是想不到啊，这都什么年代了？农村里头，上至领导，下至百姓，法治观念还这么落后。哎，星远，你不说总找不着案子吗？哎，你看啊，你是农村来的，对农村的情况呢比较了解，要不然干脆我们发展农村的法律业务，好不好？别。为什么？不是你自己刚才也说了吗？这法治观念很落后，那咱们跟他们讲法就是秀才遇上兵，对牛弹琴，白费劲。这才是我们律师存在的价值啊！我是觉得吧，一个国家要推进法治进步，那光是城市进步那不行，还
还得是农村进步，真正的做到用法律取代人情，那法治才有前途啊！你还想改造农村？那为什么不呢？律师的担当，不也包括了推进一个国家的法治建设吗？但这个太难了。是不容易。要容易的话，还要我们干嘛呀？你看看我们律所韩律师他们那帮人，说心里话啊，他们刚入行的时候，我相信他们也是满腔热血的。但是现在呢，要把律师干成了生意，哼！等我到他们那个时候，我肯定不会这样。你看着我干嘛？我说的不对吗？说的特别对。心月，刚才在万家集团，你为什么不跟我一块上去啊？你还说你不舒服，你这是借口吧？就我觉得我跟我姐这个关系吧，就怕他们在借题发挥，闹误会什么的。那是熟人不是更好吗？那熟人打交道不是更方便一点吗？有时候啊，这种说不清道不明的这种熟人关系最麻烦。倒也是。